大家好，我是爱玩3C的大迷。这个影片要带大家体验的是厂商推荐的最新无线麦克风 HOLYLAND LUX M2。可以根据使用的收音设备，有很多的组合可以选择。我这边体验的是全能套组。先来快速开箱，全能套组包括各种配件。先来看看手机无线发射端装置，有分 Apple 的 Lightning 跟通用的 Type-C 接口可以选择。装置上有一个按键可以切换降噪模式，还有一个 Type-C 接口，可以在长时间录音时，比方连续课堂上的录音，还可以边帮手机充电，很有用的设计。刚好我手边有这种 Type-C 转 Type-A 的转接头，这样也可以接入桌上电脑使用。我常常用来作为 Teams 开会收音。另外，发射端还可以选择这种相机专用的装置，有2个按键，一个可以切换 Mono 跟 Stereo 模式按键，还有一个电源键。Type-C 的接口可以用来接电脑，像这样连接。电脑上就可以看到无线麦克风可以使用，另外一边就是连接相机的接口，随附有 TRS 线可以使用。发射器上还可以用旋转钮控制收音大小，利用手边这种 Type-A 转 Type-C 转接头，也可以接上手机使用哦。现在就来看看最重要的收音小圆盘，很小，还有一个磁片，可以很方便的磁吸夹在衣服上，真的很无感方便，是我使用过最喜欢的无线收音装置。2个收音圆盘跟相机发射器都可以置入充电盒，充满电可以使用10个小时。充电盒上配有电量指示灯，搭配这个充电盒可以使用40个小时，很够用。同样可以使用 Type-C 给充电盒补充电力，还附有 Type-C 的线、TRS 线、2个防风兔毛，收音圆盘加上兔毛，很有专业感。磁吸夹在冬天衣服较厚时就很实用，可以夹在衣服任何地方收音。如果收音的场景有比较剧烈的移动，还有这种挂绳可以搭配使用。挂绳可以调节长短，当项链方式或置入衣服里面使用。这个附赠的个性化贴纸也很有特色，让佩戴录音也能出色使用。一个配件收纳袋。现在来实测收音的距离。官方说直线可视距离可以收音300公尺，正常有隔离约60公尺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实测一下，真的可以到很远还可以收到音，很神奇，也够用。来跟手边常用的几个收音设备实际测试看看收音效果。大家好，我是爱玩3C的大迷，现在用外接式的蓝牙麦克风做语音的测试。大家好，我是爱玩3C的大迷，现在用 Fi-Fi 的麦克风做外接的语音收音测试。大家好，我是爱玩3C的大迷，现在用 S23U 的手机做收音测试。大家好，我是爱玩3C的大迷，现在用 HOLYLAND 的
蓝牙外接麦克风做未开启降噪的收音测试。大家好，我是爱玩3C的大迷，现在用 HolyLand 的外接式蓝牙麦克风做开启降噪的收音测试。大家好，我是爱玩3C的大迷，现在用 HolyLand 的外接式蓝牙麦克风加兔毛做收音测试。不知道大家觉得哪一个设备收音较佳？我其实还蛮惊艳这个小的麦克风，既然可以有这样的收音效果，还可以有抗噪功能，加上兔毛也很好的解决我的尴尬爆音问题。没意外，这个无线麦克风应该会成为我日后频道的主要收音设备。体验一下拍片收音的差别。手机直接收音，感觉很有距离感。好，3分球，就是要很沉静的丢。改用佩戴没有负担的超小麦克风收音，哇！影片的临场感真的拉满。来分享一下我使用2周的体验心得。缩小的收音佩戴真的很有感。我使用在网络 Teams 开会，不用在正襟危坐的开会，不怕发言时对方听不清楚。多种发射端连接方式，手机、电脑、平板没有设备使用限制。小巧收音圆盘，电量持久。有一次开完会，忘了还佩戴在身上，直接就去睡觉。隔天早上起来还有电，印象深刻。唯一的缺点就是全能套组的充电盒较大。我出门通常使用手机录音，建议没有使用相机收音需求的人，购买手机套组就好。充电盒会较为小巧携带。有考虑购入无线麦克风的人，大米非常的推荐这个 Lock M2 无线麦克风。如果你对3C 开箱、拍照摄影、智慧家庭有兴趣，欢迎订阅爱玩3C频道，谢谢。